我爱你，都叫的嘛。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早上好，昨天吃过吗？又吃了，又吃了，快点吃，吃好了香。咦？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偷偷我爱你，都叫的嘛。再见。因为咱们位置稍微往前一点，让手帕站在这个位置上，因为有的时候边后位置。